身材就一点不会痛，不会喘哦，不会喘，都没有流汗，小 case。这个真的好热哦。哎，好，我们要休息，开始，开始。好，你知道前几年的圣诞老公公吗？他们都是把礼物放到袜子里面，袜子里面。你知道今年的圣诞老公公是把别人的那里变大，变小？不是，啊，我之前就不知道，现在怎么知道？那我们就让雷神哥给你们知道。单工社团好努力。我是人称圣战界的平民党三炮的张元志，人见人爱，你都很帅，不要偏要换，炮友不存在，却始终没有掌握到我的秘密。只要有一个只要有好炮友心中有真爱，圣诞老奶奶。走吧走吧，让我们一起去好朋友度过这美好的夜晚吧。某一天，他和他的小三基友在吼跳时，我弟，等一下，你看，你的美国大奔跑怎么一天比一天小，变台湾新兵长了。好，宝贝，我们继续。真的，你看，大奔跑的话比新兵长还小，看。那我看看。我也希望啊，你男人对我，真的吗？对，我去找他哈。他生气了，回家去问老婆婆。Do you want to get a snowman？ 后面我会唱的。我的地方啊，这就是你背叛我的下场，谁叫你的？
于是，老公公为了变回他的美国大黑宝，努力的寻找所有的地，终于被他找到了一个亲戚。啊！终于找到，这就是传说中的全人间移动。原来要变回原来的美国大亨宝就要去西方取经，那就出发啦！于是老公公骑着他的马去西方取经了。这时刚好是圣诞节前夕，圣诞老公公在路上遇到了三个小矮人。我只能实现你们三个愿望。好哦，那我们来用游戏决定先后顺序吧。黑白车，黑白车，马德麦车。老大，你屁股最大，你先。好，其实我们家种的是番茄田，可是因为收成一年比一年差，所以我希望我们家的番茄变得又大又圆。什么问题？就是吴老板哈！哇，我打赢了那个老板！尖叫声！你们要把所有的香蕉都变成老二。也是可以啦。你是来胡萝卜哈？好恶心啊！好，我们的老二都变回香蕉。三个小屁孩怎么那么麻烦呢？好，等我一下，你最可爱，我施一点魔力。老七个，都被炸吧！呀！所有人看到香蕉田又恢复原状，一起走回家。圣诞老公公，为了感谢你详情到我们家吃饭，可以吗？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 可以啊，可以啊，可以啊！一次三个，样样满足。当他看到了三个小矮人回家之后，圣诞老公公要去上厕所时，才发现了一个惊人的秘密。累了一天，终于可以来解放一下了。哎呀，哎，什么？